你注意到了吗？这块大阪国民党立委赖世葆没有和朱立伦合照，一个人小小孤单。来来来，大家来找茬。实际来到文山区街头，赖世葆的看板两层楼高，但他胸口的党徽却都被他这个手势给挡住了一大半，连最重要的国民党标志也小到几乎看不见。这么大的看板，但党徽一个被挡住，另一个在照片最下面，镜头得放大好几倍才找得到。他应该是希望可以就是再靠近一点，想要让人家靠近一点去看吧，那也是一个创意吧。反正这么看板从这样的距离是看不到的，对，做得进去吧。这是一个我们设计的问题啦，设计上没有处理好了，这个东西我们已经叫他改了啦。赖世葆轻轻带过，但毕竟选战在马总统老家台北是超级深蓝铁票区。网络民调大党鞭赖世葆在文山区选情看好，以67%居第一。选区对手数党潘汉生、无党籍李庆元及社会民主苗博雅都紧追在后。这样的胜选态势，对比看盘上小小的党徽，怕被国民党执政劣势拖累选情吗？昔日的车轮牌管不管用，引发政治联想。